Tyler.三级，这人少刷一组，反正没闪，说实话，那必杀的。哦，我没带眼。 我操，这他妈也太爽了呀！不是，这都快有节奏了。 闷的，等待的超燃，主要是那个绝对专注老让我伤害误判。 我游戏的天赋太顶级了，没办法，把伤害计算的太过于死了，精确到个位数，所以说那个东西会让我伤害误判。 这个玩意儿只针对高手，不针对太低。你们可以带，但是我带不了。你们是可以带那个绝对难度的。 边刷边捡，又是。 15的局。
这人好像去我下饭区问，谁进化傻一眼就我一个人的优势。我主要是我不记对面闪现的，对面那个闪现当着我面叫我都不知道的。 我怕他身后有人，不是怕，没必要啊。我进化一干嘛？我有点啥？稳扎稳打赢了不好吗？ 哎呀！ 我操！完了，他这个墙有点恶心啊！这个墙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我操，输！搞一波这波躲一。
人呢？直接给这男枪带满血带走。 坏了，我们在 A 胆子大，我在一直用余光看挑地图。我看这左翼没来。说实话，这德莱文挺可怜。这德莱文玩的挺稳的。 德莱文这种英雄玩这么稳不稳？真不容易，我是真喜欢。也不能说不容易，就是有点少见。
这还不点吗？人人有份。这个打法没啥好说的，就我觉得这个打法很牛逼，这个版本在这个版本很牛逼。孤立的，有孤立直接杀了 ，A 也没出来。很正常啊，是因为黑暗收割打太多了。先 Q 带 A 的话也不行，先 Q 带 A 追不上。啊，好像肯定可以追，应该先 Q 带 A 的。大龙了还不点吗？